为什么你的咳嗽总是反反复复，怎么都好不了？其实可能是痰湿隐藏的太深了。今天贾医生就来教你一招，把深层的痰湿、毒气挖干净。我们的身体在跟病邪做完一轮斗争之后，有些邪气没有除尽，就会潜藏在身体里面，身体的保护机制就会开始咳嗽，试图把邪气排出去。但是很多人不知道，以为咳嗽是病还没好，就贸然去用止咳药，强行把咳嗽压制下去，导致病毒邪气越压越深，咳嗽就会缠绵不愈，难以根除。所以感冒之后呢，建议不要滥用止咳药，而是要想办法把深藏于脏腑之中的邪气挖干净。怎么挖呢？如果邪气藏于肺中，肺是通过口鼻跟外界直接连通的，所以也是病邪最易侵袭的部分。如果病邪藏于肺中，影响肺气的宣肃，就会导致不停的咳嗽。如果不及时干预，后期可能会发展成肺炎。如果是风寒感冒，咳嗽时会吐出来清晰薄白的痰液，可以参考一个杏苏止咳颗粒。如果是风热感冒，咳嗽时吐出来的痰颜色发黄，质地浓稠，可以参考一个桑菊感冒颗粒。那还有一种情况呢，是邪气残留在脾胃。中医认为脾为生痰之源，病邪在侵袭机体的过程中呢，后期也会入侵到脾胃，影响脾胃的正常运化功能，水液代谢失常，就会导致痰湿停聚。这些痰湿不清理干净的话呢，人也会不停的咳嗽，并且还会伴有恶心、干呕、食欲不振、胃胀、消化不良等一系列症状。那这个时候可以参考一个香砂六君子丸来化痰健脾，清理脾胃当中的痰浊邪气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贾医生在这里也要提醒大家，中医用药需要辩证，如有需要，建议大家务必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参考使用，切勿随意乱用。我们下期再见。